来，今天我拍一个，就是这个指环，我们怎么戴到八哥脚上面去啊？好多老铁收到这个指环说戴不了，或者是直接把这个指环，就是开口的时候直接把这个指环开断掉了。今天我分享一个比较温柔一点的方法啊，来，就你们收到货以后，就是指环收到了以后，拿个筷子这样子啊，套进去，是不是？套到这个地方，你看这个每个环，看一下啊，每个环都是有开口的啊。搞个筷子套进去，套进去以后嘛，你看到没有？就这样的，我们搞个东西，搞个钳子往下打啊，就这样往下敲，看到没有？这样的就比较没有那么暴力了。这样的我要打到别的圈了啊，这样的往下敲，看到没有？你这八个脚有多大你就敲多大啊，这样往下敲。省得你们到时候用钳子在这里面刃扳，把它扳断掉，你这样子就不会断了，看到没有？来，这样往下敲，看到没有？这口是不是变大了？是吧？变大了以后呢，就这样往下敲啊！你们反正不忙的话，你就这样慢慢敲就的，看到没有？这口是不是越敲越大？你说你的八个腿有多粗？能有这么粗？是不是？再粗能有多粗？是吧？你敲这么大的时候，差不多就能套进去了啊，就能套进去，套进去以后，然后再把这个捏一下啊，就好了啊。这样的方法就是你们那个指环就不容易断啊。上次教你们的方法，你们就换成这种方法啊。上次那个方法，好多老铁会把这个圈搞断。看一下，这么大的，这么粗这么大的。这么粗，你八个腿能有多粗？这么粗差不多了。我再给你们量一下这个内径有多粗啊！来，现在已经这样子了。现在我们把它取下来看一下内径有多粗啊！取下来同样的方法啊，这样就取下来了啊。取下来之后我们量一下啊。看到没有？内径是多少？内径6、7，差不多6、7啊，差不多变成7了啊。然后这么大的口，我想一般的八个都是可以套进去的，就一般的八个腿，你把前面3个爪子放后面，然后都能套得进去啊。如果你感觉还是套不进去的话，你就把这个东西，你看，你如果感觉还是不够大。你再往下敲，再把这个往下敲，再使劲敲，你这个地方带不进去，你把它敲到这个位置，总能带得进去了吧？啊，带好了以后，然后再把这个口稍微捏一下啊，千万注意不要捏到它的腿。好，今天就分享到这里啊，你们用这个方法啊，这个方法就是比较温柔一点啊。上次分享的那个方法是比较暴力，因为好多老铁会把这个圈给搞断。